问一下大家啊，你一旦想到店长或想到柜长，尤其是想到店长的时候，听到这两个字，通常会想到什么？待会奠定能力那些，通常会想到什么？好的坏的都可以讲。刚刚你们提案里面就有一个什么什么店长，对，一日店长，对啊，一日店长。想要店长做一日店长，交给你了，把饭拿回来。想要店长，还会听到店长两个字会想到什么？有人找你，有人找你，店长有人找你，店长有人找我，改天鉴定有传过来啊，那些某种出力，听到店长我想到什么？没有比较多的啊，对，你权限更高一些嘛啊，店长应该权限会高一些。好，想要店长还有想到什么？再一个，没有了，这么有钱啊？什么？好，意思一样嘛啊，把人家老大叫出来，意思差不多。你们为什么都身边的年纪大的人会想到这个啊？把老大叫出来，这个执行力比较高，店长执行力比较高，是不是？你认为是这样子？好，其实你刚才或多或少都有碰到了啊。比方说一日店长嘛啊，杰出店长嘛，还有什么店长推荐有没有？啊，这个我刚才讲店长道歉对不对？哦，他们在做这些嘛啊。大家想到店长，听到店长大概想到的好事坏事都有了 ，OK 啊，你就知道店长的角色很重要，大概具备3个能力啊，性格方面的能力，还有工作的能力，还有知识。好，我们很快来看啊，很快来看这些内容是哪些啊？性格方面啊，刚才讲态度，就是要有积极的性格，对不对？店长不积极，真的很多时候，你的 partner 就有样学样，知道吗？你不积极嘛，所以他也不会很积极，啊，这很正常的。以前老师还在连锁体系工作的时候啊，我们遇到一家门市业绩不好，我们通常就是什么，做一件事情，业绩马上就好，只要做一件事情，而且屡试不爽，检讨店长，你还蛮客气的。换店长，虽然说我们很不愿意但是以前我在那家公司的时候，这招屡试不爽。就当这个业绩不好，当然我们评估客观评估，他在这个位置应该业绩不能够这样子，了解吧？客观环境评估完之后，代表是什么？是主观条件了。那主观条件我们第一个考虑到就是店长，好，所以那时候我们会迫于无奈把店长劝阻一下。那10次就10次都成功，劝止之后，客观环境是 OK 的，主观条件一改，业绩就上来了。所以店长很重要啊，他基本上他的什么态度，他的积极性格是必要的啊。那第二个呢，持续力啊，你不能只有那个冲劲，知道？冲劲一下子跑100米嘛啊，一下跑完了。当店长可能要什么跑马拉松，要持续啊，所以。你看，我们门市的工作时间很长嘛，专柜的时间也是很长，所以持续力非常的重要。啊，这持续力不代表只是体力还有耐力，你的个性，你的应对各方面啊，因为你有持续力，啊，对，你的销售时间啊，有时候会很辛苦，有时候会很枯燥，但是你必须要有这个活力的时候，你能够持续进行很多门市的业务。啊，所以性格方面，第二个很重要是你要有持续力啊。第3个啊，还有什么开朗的性格？好，我们经常讲说，你开心是一天嘛，对不对？不开心也是一天，而且啊，很重要的，你知道吗？我们这个专柜也好，或者门市也好，那个气氛啊，好或不好，店长的影响很大。所以我们最喜欢那种很开朗，知道吗？每天哈哈大笑的你可不要哈哈大笑，吓死都没关系，知道吗？千万不要让他那种不笑，有没有？很沉闷的那个气氛给压死啊！所以开朗的性格在店长来讲也是很重要的。还有一个呢，包容力。尤其当你门市人越来越多，当你跟你那些年轻伙伴距离越来越远，我想距离是说年纪的距离越来越远的时候，跟包容力很重要。对，我提一张卡片给大家这张卡片我寄给很多人很多人都觉得不错你们或许有类收到过，对？他说我年轻，需要你指点，但是不需要你支持点点，指点就好，不要指点2次，指点就好。叶你突然看懂是不是？
指点2个字变指指点点。现在很多年轻人这样。是啊，需要人家指指点点吗？还是名字要指点就好，讲一次就好，对不对？好，所以这个大家可以参考一下啊，尤其各位在这个在这个主管的位置上啊，不管是店长或会长，对不对？我们对年轻人，对什么我们的年轻伙伴啊，没有经验伙伴，一定要指点啊，你不能完全不指点，因为他不懂嘛，你要跟他讲，但是呢适可而止，因为指点2字变成什么？指指点点，不是指点，是指指点点。年轻人指点可以哈，你跟他指指点点的时候，他可能就会有意见。啊，所以这句话我觉得非常有意思啊，非常的传神。啊，那店长第1类性格之外啊，第2类叫能力啊，能力很多了哈，很简单，你在销售上你要有说服的能力嘛，对不对？你怎么让客人听过你的介绍之后，他会对你介绍的产品啊有兴趣？还有呢，你要理解力啊，对你的产品你了不了解？所以刚才我讲判断力嘛，啊，意思差不多，理解力跟判断力意思差不多。对，你要懂啊，你要懂。第3个很关键的是人际关系能力啊，尤其在服务业里头嘛，人际关系有2种，一个叫内部顾客，就是我们的伙伴；还有就是外部顾客啊，就是我们消费者啊。还有呢，第4个你要什么能力呢？领导力，刚刚同学有提过啊，刚刚那个亲有提过领导力啊，应变能力。但是还有一个东西哦，很关键，有些把它忽略掉，你到底有没有清楚公司的理念，知道吗？很多的店长啊，或是会长或者主管，到个阶段啊，他没办法持续下去，是理念他没有弄清楚，知道吗？啊，所以这个很重要。可是很长的时间内都会被人家忽略掉，都会被很多的条件给涵盖、给隐藏住。事实上这个很重要。当个主管之后，对于公司到底公司的想法、产品的理念各方面要掌握得很清楚啊。然后第3个还是知识。啊，性格、能力，再来是知识。啊，知识你必须很清楚的知道消费者的变化。所以我们在我们系列课程里面有跟各位介绍怎么去看消费者的需求变化，怎么去看消费者的消费的层次。啊，对我们这个行业的变化以及以后可能的演变，你要有这些知识。还有什么知识呢？因为我们是零售业嘛，所以对嘛零售经营管理的知识应该有。所以我们上这些系列课，就帮助各位加强这个部分。零售业的一些经营跟管理的知识，这些是你必须要具备。还有一个也是经常有人会忽略掉的啊，你对公司的历史啊、制度、公司的理念，这个知识你也要有。啊，越是资深的，我想对这个部分的概念会越清楚。啊，这个很重要。还有教育训练，你怎么样训练你的他的这个技术跟方法的知识你要有。啊，更重要。业绩该如何去推展跟落实的知识，所以我们今天早上有跟大家一起分享，你们对于那个执行创造忠诚顾客的计划有没有？就属于这一块，对啊，这样的知识和能力都需要具备。所以整个来讲还有一个就是怎么样去计算跟分析门市相关的统计，这个会在今天下午的第3个单元跟各位介绍，老师会挑几个重点，好，让你去了解怎么去看这些相关的统计数字。好，必要的时候，对于跟我们营业相关的法律啊，你要了解，尤其跟消费者消费相关的一些法律，要有基础的了解。所以，你发现说，店长必备的基本条件就有3个：性格、能力、知识。看起来是很多了啊。刚才讲，你要积极的性格，要持续力啊，要开朗，你要包容力，对不对？你的能力很多啊，你要有说服的能力。对商品的理解能力、人际沟通的能力、领导力、应变力，还有你要很清楚公司的理念，对，知识，对，消费者的变化，我们这个行业未来的趋势啊，零售业的知识，啊，来关于企业发展的理念，怎么样训练培训我们的partner的知识，啊，业务怎么去推展，对不对？还有管理门市的相关的统计数字该怎么看，以及到最后相关的法律，啊，很多啊，那这些。都是一般的零售服务业里面我们当然一个店长跟柜长必须具备的最基础的一些知识、能力还有性格。